剪完头发了。我上个周做的第一件事情呢，是因为我之前因为 offer 的失败，所以在直播间痛哭，情绪的崩溃是一种表象。那导火索呢，是我 offer 的失败，但是我就特别好奇，我为什么会因为这么一个导火索而导致我这么大的崩溃，所以我就想去思考一下这件事情。那我已经思考清楚了，但是呢，我想把这个思考过程和结果拍成一部影片，然后给大家看。然后我就在想，这部影片的呈现方式到底应该是什么样子。如果单纯就这样我在说的话，可能就没有什么观感，思路上可能跟着我走的时候也会有一点难受，所以我就买了一个透明的白板，这样的话我就可以边写然后边说。然后那块白板呢，我那天晚上下班以后就开始组装了大概1个小时，组装好了，发现它特别大。整个房间没有一个区域可以放得下这块白板。然后我跟我爸妈，我们3个人又把它拆掉，把它全部又拆掉以后，又给它封装起来，然后又退货。退货的运费花了100块，这块透明白板才400多块钱，我需要再重新买一块小的白板。这是做的第一件事情。然后第二件事情呢，是我昨天去艾灸了。我之前是有艾灸过的，然后我觉得比较有效，就是它可以有效的去除我身体里面的湿气。然后我昨天就又去艾灸了，一共艾灸了2个小时。效果的话可能得过2-3天才会有一个比较明显的反馈。然后第3件事情呢，是我办完了我的护照、港澳通行证和台湾通行证。我本来以为办护照和这3个通行证会比较麻烦，但其实在我到达那个办理护照的窗口到我彻底结束，应该就花了20分钟就结束了，但是特别贵，护照加2本通行证一共花的钱是300块。然后我会在6月26号去取我的护照跟港澳通行证和台湾通行证。然后第4件事情呢，是我托朋友在加拿大代购的加拿大鹅的羽绒服到了，但是他最近这2天没有时间，所以我就得下个周才能够去找他拿到这2件衣服。我一共买了2件所以最近还可以。然后明天就开始新的一周了。这条路它显示我需要9点08到达公司。你看后边一堆车。现在是6点13分，我已经下班了。然后我今天是没有办法去健身了，我感觉我现在有点喘不过来气，感觉呼吸有点困难，所以我打算今天要休息，回家吃个饭，洗个澡，然后我就开始睡觉。这是我们家门口的地铁站。每天这个点人好多呀！我之前下班特别晚的时候，我都不知道这个点竟然有那么多人可以下班回家。然后现在我下班也早了，哈哈。什么时候能彻底豁得出去，就是当着人就录就拍，是吧？我刚才说豁得出去的时候，这个叔叔就一直盯着我看。我是不是走错？我走错单元楼了。哎呀，让我们借着自然光线检查一下健身成果吧。我今天早上没有检查，好像已经很多天没有单独去检查身体状态了。我觉得整体的维度上还是有一点点小，有点单薄，但是这个就没有办法，因为我是干净增肌，增长速度不会特别快，在这种慢的情况下，它就会长出来质感更好的肌肉。我感觉我最近这1个周话都挺多的，我现在甚至连我要给这个扫地机器人换水，我都想跟你说。你看这个扫地机器人，它是有那个清水箱跟污水箱，然后现在清水箱空了，污水箱已经满了，所以我需要把清水箱给它重新加满清水，然后污水箱给它清理掉。哇，我怎么这么多废话呀？现在我连这种事情都要对着镜头说了吗？现在这个绿色的毛巾是我爸妈的，就是他们总是用这种颜色特别深的毛巾，我就很尴尬，因为有时候我拍摄的时候，你看我的东西大部分都是浅色的，但是他们绿色。你现在就属于职场霸凌。我操！我让你看看职场霸凌，我发现他是没怎么摔的。职场霸凌。下班了已经，今天去做一个快乐的练胸日。我最近这个手腕可能是因为健身的原因，然后有一点点的不舒服，所以今天可能重量稍微低一些。另外就是今天我又找了几个不同的台湾商务签证的办理机构，发现那个价格上好像都差不多。你好，
如果说你想在台湾待的时间更久、更长一点的话，那肯定是要花更多的签证的办理费用。所以说我待的那个时间，他的签证办理费用是合理的。所以说应该不会是骗子，我只需要按照他说的详细的列表去提供资料去审核就可以了。我现在健身前都得喝左旋，左旋可以让我有一个比较好的训练状态。叫微信啊，不交了。那咱俩没加微信。我以后要自己买房子了，我一定要在我的厨房里装一部空调，我一定要在厨房里装一部空调，做个饭的汗。我最近的碳水化合物的摄入实在是太低了，所以导致我今天有点练不动。因为碳水化合物是给身体供能的嘛，然后我摄入低了以后呢，我自然就没有能量，没有能量我就举不起来那么大重量。因为我计算了一下，我今天的胸部训练量比上周的胸部训练量下降了将近20%，这个其实挺恐怖的。我打算从明天开始要加大一下我碳水化合物的摄入。从这次恢复健身以来，我是没有做严格的计算的，因为我担心严格的计算会给我带来一些负担。但是现在这样看来的话，我可能得给自己定一个3大营养素的摄入的区间，就算是我们不精确到说我们就要摄入多少热量和营养素，但是有一个大概的区间，知道每一顿饭需要吃多少东西才能够达到这个区间，有一个这样的范围就可以了，这样压力也会小一些，然后也比较好执行。因为我每天其实算是4顿饭，我早上起来去公司，早餐是在公司吃，然后中午是第2顿饭，然后第3顿饭是我健身前我会喝米糊，速溶的米糊，快速给我补充能量的，然后第4顿饭就是我回家的这顿饭，就是健身结束以后这顿饭。但是我感觉现在好像蛋白质的摄入一定是够的，但是碳水化合物的摄入一定是不够的。我明天需要把整体的碳水化合物的摄入量拆分到我的4餐当中，只要碳水化合物这4餐加起来能够落到我所需要的碳水化合物量的这个区间就 OK 了。好了，睡觉了，好好休息，晚安。有时候感觉对着镜头说晚安有点奇怪，就是你是在看我的影片的，然后呢，你看我影片的时候，我跟你说晚安，你不可能去睡觉，对吧？就我最近录影片，我发现我总爱对着镜头碎碎念。睡了。我看到这个，突然想起来，就这个东西它是激光雷达，就它的四周的这些动的东西和静物都是通过激光雷达去识别的。然后呢，激光雷达因为它好像是很灵敏，还是说因为它的那个频段不太一样，所以说它又能够识别到一些我们肉眼看不到的东西。我过年在老家的时候，就凌晨在一个荒无人烟的公路上，它识别到了我的车边有一个人。我的天呐，当时吓得我，就是我一看那个人出现在这儿的时候，就类似于这种状态，这个人出现在我的车边的时候，我浑身起了鸡皮疙瘩。就当时我直接浑身就已经哇，我操，什么情况？我就不敢往后看，我也不敢往外看，我就盯着这儿，盯着前面。当时我正好在等红绿灯，当那个红绿灯绿灯的时候，我就一脚油门就直接窜出去了。我的天哪，当时把我吓坏了。我就立马给我那个老家的好朋友打了电话，我说不行，我说我的激光雷达识别到了一个不该识别到的东西。然后后来在网络上又看到过很多这种相关的新闻，就很多新能源车的车主通过激光雷达去识别的这种车，都会识别到一些他们肉眼看不到的东西，就很奇怪。
我已经拿到了超级大的2件羽绒服，2个。我现在抱着的是2万块钱，但是今天有点太晚了，然后我的相机也没电了，然后我那个相机电池在公司，所以我今天晚上不能拍这个的开箱了。啊，心心相念的羽绒服。这个羽绒服等了有1个多月的时间，因为加拿大它不像大陆商场特别集中，然后这个朋友呢，他又住的比较远，他住的是郊区，也不叫郊区吧，我也不太了解加拿大这种地域的配置，反正就是他得跑不同的商场去给我买衣服，因为这个衣服有的商场可能有货，有的商场就没有货，所以就费了更长的时间去买这个衣服。不过总算是买到了。我觉得我已经很久没有这么兴奋了，我可太喜欢这件衣服了。先放到车上，然后明天带你开箱。下班啦，今天是周4，明天是周5，周五敲锣打鼓。然后我今天收到了一个业配，终于咱也是接到广告了。哎，这个也不叫业配吧，这个不是广告，这个是一个分润的那种类型。它有一个基本的启动费，如果说我的观众通过我放置的这个链接购买了这个商品，就会给我一定的利润分成。它没有要求我为这个商品去单独拍一部影片，而是让我放置在我之前的影片里面。这个钱倒是少得可怜。现在我要去健身，今天打算简单的练个手臂，练个2头，练个3头，然后练完以后去吃一碗牛肉拉面，太爽了，太爽了，太爽了！我不想回家做饭了，我已经有一点吃够了我的羊排饺套餐。你看那有很多花，能看到吗？这也有一朵花，哎呦！终于到了激动人心的时刻了，我要开箱我的羽绒服，我的嘴角都已经压不住了。这个是加拿大鹅的飞行夹克，哇，真的好厚啊，特别厚。让我穿一下试一下尺寸，我已经把房间的空调开到了最低。OK， 尺寸正好，还是挺帅气的这个大口袋。这一款在大陆的话，专柜的价格是12000块人民币，然后在加拿大的话是7000块人民币。然后这个呢是我买的那个长款的羽绒服，哇，这个巨大巨长，看这个衣服有非常多的口袋，特别多口袋，这有一个口袋，然后口袋特别大，你看这个特别大，然后这儿还能伸进去，试一下，这个的尺寸也可以，现在看着还是有点大，还可以。这个有一点点大，但是等到冬天的时候，里边穿一个稍微厚点的衣服，稍微撑一下就好了。哇，好热！这个长款的衣服啊，我在专柜试的时候试的是亚洲版本，亚洲版本的尺码我试了一个比较正好的，但是呢，在加拿大买的时候，这个衣服只有美国的版本，就是美版。然后美版会比亚洲版本稍微大一点点，然后我就挑小了一个号，结果最小号还是比亚洲版本长那么一丢丢。然后这个衣服，这个长款我为什么要挑这个版型？是因为它这个地方，它这个袖子有一个收口，就是它夹得特别紧，然后就能够很温暖的包裹住你。这个长款的羽绒服在大陆是卖15000块人民币，加拿大是11000块人民币，所以这2件衣服相比我在大陆买的话，一共便宜了8000块人民币，所以还是挺值的。终于是完成了很早之前的一个心愿。其实大鹅这2件羽绒服我是从很早
很早之前，我就从我的每个月的工资里面和储蓄账户里面拿出一部分钱攒出来留出来，就为了买这2件衣服。我就是特别想要，我就是想要2件衣服。这么一大笔钱让你拿出来，可能还是会肉疼。但是呢，我就专门建了一个账户，这个账户就是为了我去买这2件羽绒服而建立的，所以说就很舒服。期待冬天的理由又多了一个。我录的我自己，我说姐周5了，再见。存的对比吧，4+5这块存的。我之前用的是软性的护腕，但是这个软性的护腕其实已经没有办法满足我对手腕的保护要求了，所以我买了这个 SBD 的硬性的护腕。这个护腕就特别硬，你看这都拽不动。我裹一下让你看一下，这个护腕就算是绑好了吧。如果你现在再想去踏，都踏不动。我现在没有裹得非常紧，都已经踏不动了，它就会保护着你，这样在这儿卡着你，不让你去手腕塌陷。你看我裹的，如果说绑得紧一点的话，整个手腕就弯不过来的，它就可以起到一个非常好的支撑作用。因为手腕一不舒服吧，你的所有动作除了练腿以外，你其他的所有的训练你都做不了了。而且手腕这种关节一旦受伤就完全不可逆，所以说就还是得保护的好一些。之前买的那个护腕实在是太软了。然后这个品牌呢，又是力量训练里面最著名的一个品牌，所以我就买了他们家最好的那款护腕。这应该是市面上能买到的最好的护腕了。然后我觉得效果还是很不错的，所以打算下周训练的时候好好用一下这个，很紧，非常紧。手腕确实上力量，管用。但是戴护腕会有一个问题，就是我就没有办法戴手表了。我除了训后这一餐以外，剩下的3餐，早餐、中餐和下午的加餐用的都是慢碳水，因为我想让我的血糖在一整天的时间内都没有特别大的波动，这样对健康是有帮助的。但是你训练完以后，你的胰岛素是一个非常敏感的阶段，这个时候如果你快速的摄入一些快碳，也就是高 GI 值的食物，它会让你的糖原快速得以补充，这样的话你就不会有那么快的肌肉疲劳，同时你的肌肉也会更快的生长。所以说训后这一餐我需要吃一些快碳，但是其他的摄入一定要以慢碳为主，都是全麦面包。蛋白质的摄入原则是体重的1.5倍，然后碳水的摄入原则是体重的2倍。而且上周我开始把我的训练前这一顿饭，训练前的这一顿加餐改成了慢碳以后，我的训练状态都变好了，就是甚至是我的精神状态都变好了。首先按照这个新的计划看，我的碳水摄入量的话，一定是比我上一个周要吃得多的。我先感受一下这个碳水的摄入量，210克碳水摄入量对我的训练状态和精神状态有没有什么影响。如果说这个碳水的量是 OK 的，那我们就照着这个计划继续执行。如果说这个碳水的量还是没有办法让我们在训练中有一个比较好的状态的话，那就再加。但是蛋白质的量一定是够了的。如果说不够的话，唯一能调整的阶段就是我的早餐，只有早餐能调整了，晚餐就不能吃太多了。好的，那根据这个计划定几个提醒事项。首先就是买全麦面包，然后呢，再就是把我的米糊放到我的车里。OK， 加提醒事项。另外就是夏天容易胃口不好，所以说
还有一种替代的方案就是液体碳水。这个液体碳水呢，它其实是香蕉汁儿，香蕉汁儿还是很干净的，所以说我打算把液体碳水也放到一餐里面，相当于这一瓶香蕉汁儿，它的碳水含量是40克，300毫升的香蕉汁儿，它的碳水含量是40克，然后这样的话，我就每天能够吃到250克的碳水，非常好，非常好。那这样的话，我加在哪一餐呢？加到中午喝香蕉汁儿，只有在中午喝香蕉汁儿才是一个比较好的量。另外就是我的饺子也把类型给变了，我之前吃的饺子馅儿呢是里面有那个小块的肉和馅儿，但是我让我妈把饺子换成了里面是纯肉馅儿，这样的话就能保证这个饺子里面的碳水和蛋白质是一个均衡的搭配。结束。